菲律宾在黄岩岛的主力难缠角色全是日本建造，美国船都排不上号。据中国海警局消息显示，8月11日，菲律宾海警船组织多艘海警船、公务船以渔船补给为幌子，不顾中方一再劝阻和警告，执意轻闯黄岩岛附近海域。对此，中国海警依法对飞船采取跟监外逼、拦阻管制等必要措施，予以驱离。值得注意的是，这已经不是中菲第一次在黄岩岛附近海域爆发对峙了，甚至可以说是隔三差五就会上演。可若是将时间轴拨回到10年前，恐怕很难想象会有今天这样的局面。上世纪90年代，菲律宾海岸警卫队从菲律宾海军中独立出来后，还是一个实力薄弱的部门，仅有少量澳大利亚设计制造的巡逻艇和搜救船，主要承担其国内沿海救援任务，几乎没有能力在南海问题上与中国抗衡。然而，短短10数年间，这一局面发生了巨大转变。菲律宾近来频繁在南海搅起事端，除了美国的背后怂恿外，其海上力量的鸟枪换炮背后离不开日本的支持。日本通过提供先进舰艇、技术升级和资金援助，帮助菲律宾海警部门从一个地方性部门成长为今天搅动南海局势的重要力量。近年来，菲律宾在多次南海挑衅的行为中使用的主力舰船大多是日本制造的灯塔级新型多用途巡逻艇。这款巡逻艇由日本专门为菲律宾设计改造，吨位增加到320吨，最大航速25节，主要武器为12.7毫米机枪和水炮，具备一定的远洋能力，也具备灵活性优势。灯塔级新型巡逻艇一共10艘，全部是日本提供贷款，并为菲律宾建造，陆续在2016年到2018年服役。而后来我们也能看到，菲律宾将这些日本舰艇用在了黄岩岛及仁爱礁方向。而除了灯塔级巡逻艇，菲律宾海警还装备了吨位更大的特蕾莎马格巴努阿级巡逻舰，这是菲律宾海警现役最大的舰船，满载排水量2600吨，甚至在吨位上对比部分中国海警船有优势。这种大块头舰船的存在，使得菲律宾在南海问题中更加有恃无恐。尽管日本只贷款帮菲律宾建造了2艘特蕾莎马格巴努阿级巡逻舰，但他们频繁出现在南海海域，成为中国海警的重点应对目标。除此之外，菲律宾海警的装备还包括澳大利亚制造的巡逻船和搜救船，法国贷款建造的加布里埃拉·斯朗号巡逻舰，以及美国援助的大批执法快艇。这些船只虽然性能不及日本制造的舰艇，但为菲律宾海警提供了补充力量。值得注意的是，美国虽然与菲律宾关系密切，但菲律宾海警并没有装备美国制造的舰船。美国提供给菲律宾的汉密尔顿级巡逻舰性能强大，更多被菲律宾海军使用，而非海警部门。因此可以看出，菲律宾海警的快速崛起不仅是中菲之间的直接问题，更是南海问题复杂化的体现。美国、日本等外部势力试图遏制中国在该地区的影响力，通过扶持菲律宾海警，间接介入南海局势。这也是为何南海局势在近些年慢慢变得复杂化的主要原因之一。